大家好，我是乔治，我生病了。你还睡觉就行，闭上眼睛，趴在我这里。妈妈让我先来。咋回事？儿子总是咳嗽。赶快睡，你不要说话了。也没感冒，也没有痰，就是干咳。不要戴口罩了。我要。你不会传染妈妈了吗？爸爸抱着好吧，没事，你只是有可能是过敏或者怎么回事，有可能鼻炎也犯了。今天淌流了好多鼻涕。不要戴口罩，我们在家里，不出去。喝点水，再喝点水。已经好多岁了。知道吗？1、2、3、4。戴个口罩，儿子啊，为啥要戴口罩呢？你不是感冒，传染不了妈妈的，知道吧？这孩子真让人心疼。你这小暖暖，睡着也好了，有可能今天不知道吃啥东西了，你是不是给他吃什么东西了？给他炸点肉丸子，吃的太油腻。他鼻炎吧，你说鼻炎犯了吧，他鼻子感觉还好。要他一躺下咳得就厉害。一躺咳得厉害。哎，不知道咋回事，也不是发炎，也不是炎症。干嘛？还盖上被子。是吧？是吧？真的，这孩子不舒服，做父母的最心疼，也最心焦。赶快睡。都希望自己咳嗽，自己生病，不希望孩子生病。然后还盖被子。你在沙发上睡什么？到床上睡啊？传染我。啊？传染妈妈。你不传染儿子，你不是感冒。嘘，好了，爸爸陪你好吧？哎，好。小家伙。没事没事啊，有点干咳，我在网上查了一下，有可能是过敏性，有点过敏。有痰吗？你吐爸手里面，都了。有粘痰吗？是痰吗？不是痰啊，那口水，哎呀。把你一头汗喝的。爸爸听你的背后面。没有，他咳都没有那东西。我感觉他背后有声音。有声音，明天上医院去。估计还是气管的问题。明天上医院。不是，是不是你前几天支气管炎传染给他的？差不多，我都现在那个。那他估计还是有点炎症。明天上医院看一看。小孩生病说。爸爸，这个视频的字怎么打？视频的字，你说这个视频的字怎么打？那你起一个标题，你感觉怎么打？啊？悄悄告诉你。悄悄告诉我。先告诉妈妈，然后悄悄告诉爸爸呢。好嘞。哦。乔治宝宝生病了。乔治宝宝生病了。没事啊。睡吧，他们咳的吃了药好多了。快睡吧，都12点多了啊，儿子。爸爸在沙发陪你睡，好不好？老婆，你也睡吧，老婆。我睡了，别给他盖这个，宝宝不盖这个。不看这个没事，天不凉，还热呢。一身汗。给妈妈。看不到了吧？天黑，灯关掉了啊，灯关掉了，好不好？你要想妈妈，一会儿就过来找妈妈。不想妈妈，我们现在睡吧啊，等睡着了，我把你抱到床上去。来，好，就这样吧，拜拜吧，再见了，好不好？啥都看不到是吧？但是我再见时必须得有样子才行。